外一个好香。这一次好健康，好多蔬菜啊。当然，我们今天在热炒店也点了很多。对，其实蛮多的。通常那个不是热炒店，吃这么多蔬菜的，窑鸡店对，那只是窑鸡店，它一个热炒都没有啊。有那个菜啊，那个不算热炒，普通炒而已、啊。红炒。它一点，它正常的什么葱爆牛肉什么都没有啊。对啊，所以我们才点的很辛苦啊。所以它不是热炒去哪店啊，里点到牛肉汤？它是除了牛肉面店。它只是普通的店。